等我回来，我们会重返昨日。青石之律者的内部竟是这般模样吗？无法感知到任何存在吗？除去能在被侵蚀后保留自我，作为精神感知型，我已再无殊意了吗？也罢，只要能寻得凯文，我的能力无足轻重。尽快动身吧，谜题的三重解答正因于此处全部揭开。散去吧，我们本非敌人。青石之律者的数据已如此庞杂了吗？想要从中寻得凯文，无异于大海捞针。但瞧一瞧，看一看啦，货架上的宝贝随便挑，假一赔十，概不退换。这个声音莫非是？果然。哎呀，哈哈，这位老板很面生呢，第一次来吧。我这刚好新进了一批货，你也知道附近可不太平，总要有点东西傍身嘛。要不要看看？没事，有什么需要，老板您说一声就行。帕朵，我是苏。还真看不出来。好嘞，说，需要点什么？原来如此，青石之律者所编织的迷梦，就是记忆体被彻底侵蚀后的去处。被送至此处的他，如今也已深陷梦中了吗？凯文莫非也？不可能。不过即使在幻境之中，这里也已然是一座便遭崩坏肆虐的城市。对帕朵来说，这样也已经足够了吗？总之得先找到凯文，既然他是真正的帕朵，想必在梦境之中也能为我施展那种异于常人的才能吧。我想向你打听一个人。哦，尽管开口，我做生意可从不挑三拣四，人也好物也好都没问题。他名为凯文，年纪如我一般，发色苍白，看上去有些冷峻。你
是说王子大人？哎呀，怎么会有人没听说过他呢？小事一桩，不过，老板你也知道，这附近的崩坏可是相当危险呢。这个费用嘛，这个费用嘛。此为故人所赠，价值连城，请带路吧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那我们出发吧，老板，这可没算上安保费用，要跟紧哦。这厉害吧，我费了好大功夫才弄到手的新科技呢，好像还有个很厉害的名字，仙界，仙界什么来着？神之剑竟在此处也存在吗？不过竟是这种用途，真是……刚来到这儿的时候，我就立刻布置好了这种网络，抢猫三窝嘛。没想到倒是帮我做成了许多生意，只能说财运来了，挡都挡不住呀。凯文，你来了，苏。凯文，或许如同帕朵那般，于他而言反而更好吧。既然已经带到了，我先走一步。等等，帕朵。由他去吧。我们接下来要做的事本就和他无关。恐怕并非如此，凯文。在我此前的观测中，帕朵的数据也曾一度消失，但他如今却与遭受侵蚀的你同在此处。如此看来，想必也是维尔威计划的一环吧。计划进行到哪一步了？于你而言，即将是最后一步。维尔威对你透露了多少？他认为，即使我并非精神感知型，也可以在受到侵蚀之后暂时维持自我。在必要的时候，他需要我从内部，以自己的全力一击，为外界的决战创造机会。仅此而已吗？没错。这并非虚言，但不够详尽。事实上，他为我留下了一道三重谜题，其中两重答案我已悉数揭开，而剩下的一重，他以最安全的地方作为反语，其目的正是让我身受侵蚀，来到这里，最危险的地方，为你的全力一击加以协助。有这种必要吗？毕竟你已受到侵蚀太久了，尽管尚能维持自我，但即使压上全部的数据，
也不足以让你挥出那沛然墨玉的一击。因此，你必须用我的全部作为替代，不，作为增补。那之后呢？你和我又会如何？一同弥散，无迹可寻。我知道了。你似乎不准备对我加以制止。如果你并非我的挚友，我会的。但既然你认为那是我们必须使用的手段，我当然相信你。多谢。那么，时机已经到来了吗？近在咫尺。梅比乌斯将会为我们创造一处破绽，在那里，青石之律者的力量将衰落到我们足以击破的程度。那现在呢？我们应该做些什么？等待。长空室。嗯，也对，你原本就是此处幻境的主人，只是我没能想到你最想看见的情景竟然会是……这里的景象一直在发生变化，但都是我的过去。我能做的只有等待，所以不介意借此消磨时间。是吗？感觉如何？我设想了一些可能性，但因为绝无可能，倒是并无意义。可能性，是啊。倘若世上并无崩坏，今日你我所能够回首的过去，又会如何？这个问题，我们不是早已谈论过了吗？以另一种方式。另一种方式。你竟然还记得。嗯，苏，一个人的命运就是他的性格。